常看我直播或者视频的朋友应该能知道，这架747-8F 拉起的位置已经处于动物跑道末端，甚至已经在跑道外面了。现在我们看到画面是复飞之后绕圈，然后再次降落。我刚好抓拍到了它降落的细节，慢速回放的时候能看到飞机腹部的复杂结构。看到这里，不得不由衷的赞叹机械之美，航空之美。由于放行减速到最小。858减速到最小。858为什么做不到？